选择图形，选择比例缩放工具。在画板中单击并拖着鼠标可自由缩放对象，按住 Shift 键操作可进行等比缩放。在远离对象的区域，拖着鼠标可进行小幅度缩放。双击缩放工具，打开缩放对话框，调整参数，进行精确缩放。